为什么现在才对我说这些？你为什么现在才叫我停下来？你为什么现在才对我说这些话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你。我曾经喜欢一个人很久很久，喜欢到我都忘记为什么喜欢他，喜欢到我几乎看不见我身边有一个人，但是我现在看见了，我不想要再错过。你说过，不管我心里在想着谁，你都可以代替他。我发现我想的都是你，你不需要代替任何人，也没有人可以代替你。为什么现在才对我说这些？因为你已经渐渐变成一个你自己都不认识的人，我怕我现在不说的话，以后再也没有机会。我喜欢你。就连你的家人，还有所有你爱的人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你不要再跟着我，你不要再跟着我了。小安，停止吧。不行。你没事吧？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快走。齐总要我想办法让你没办法参加董事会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如果你没出现，就代表拒绝，我会理解。如果你出现，我就再也不会放手，我会等你。小安，小安。来，快去快去！才半年而已嘛，没有什么好怕的。我一个人卖鱼都卖了40年了。只要你能够幸福，爸爸一个人没有关系的。而且我外面的世界很大，去看看去。啊！啊！好了，赶快去，不要让月轩等太久了啊！小安。